那天我不是发个视频吗？就在那个躺椅上就搁这放赖的视频哈，有往品牌方看着了，说啊，朱姐有一个那个产品呐、特别适合咱们，我给咱们寄过去一个呗。我寻思你家都做家电的，你这不纯给我找活干呢吗？人还说了啊，最适合那养猫的人家了。我寻思我家不养的是狗吗？也是靠我们家酸犊子吃上这口饭了啊。印象中的吸尘器吧，就是说整挺老大的话，你呱呱来回推着走，然后要不然就整挺老长的线来回折啥的，特别的费劲。但是这个啊，一点的麻烦事没有。我拿到手以后啊，我给你们看一眼吧。我说你也不知道，嘣儿提了起来啊，没有线，呱呱就推着走啊。咱小闺女能轻松拿啊。我特别想给你看一下这个咋用，等会儿我给你整一下啊。你看我这屋这把灯打开，你其实你真看不出来。你说平时咱那么，你看你真看不出来，你啊没了。能不能看到一个严重的灰灰影？这个位置，看这地上的头发，看他刚才吸了那么多的小毛发什么，他一点都没有缠在这个脖子上。我一直吧跟面姐嘚瑟，我说我家狗根本就不掉毛，我家这狗才好呢。你别看是捡来流浪狗，我那天拿回来哈，我试一下子，没眼看了。我就说实话，真搔咬我眼睛了啊！妈呀，给面姐说的，面姐都想要一个了。说真的，你家里要是有什么小猫啊、小狗啊爱掉毛啊，你就整一个这个。整完了之后，我寻思我就别清垃圾了，我寻思等下回咱用前我再清哈。我一放上来，你们看看啊，啥玩意儿嗡嗡的？人家告诉我啊，自动收集垃圾呢，真不好意思。搁这儿呢，咔，你把这玩意一抠，有个小袋儿。这小垃圾都收着袋里头了，人把垃圾都清着袋里头了，不知道啊咱也。哎，这个吧，就等你用几个月，然后你刮一次性再收拾一下这袋儿。